请问老大，这波梅雨锋面什么时候威胁最大？好的，那根据最新的电脑模拟呢，从周4到周6是这一波这个梅雨滞留锋呢所携带的雨量最大，然后持续时间最密集的一段时间。我们从电脑模拟可以看到这一张是周4的这一个模拟，可以看到整个雨区呢就涵盖了全台湾了。到了周5这个形态呢改变的并不多。也就是说在这一段时间呢不断这个雨势大，而且持续的时间长，而尤其重要的是里面会有剧烈天气，也就是说会有雷击强风以及瞬间的这个强降雨这些现象，3天下来很可能会带来一些这一个雨灾的这种状况。所以这3天呢一定要特别的注意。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从卫星云图上面显示出来，就是目前滞留锋面呢就是在台湾的南端巴士海峡这一带。在下午过后呢又有一些对流包从中部这里发展起来都影响到了嘉义南投这一带都有大雷雨的这个现象。这表示虽然锋面在南边，但是台湾还是很不稳定的。明天的天气呢从雷达回波呢，我们可以来进一步观察到这个午后的这个发展出来的这个强对流呢伴随的回波也是很强的。那里面也是有闪电的这个观测在里面。那主要影响就是中部这几个县市，另外呢北部的山区也受到一点影响不过在这个范围之外的雨呢就比较弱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在今天呢实际上呢观测到的降雨呢大概在清晨的时候是这一个屏东这一带是雨势最大。那到了下午过后呢，就是在中部这一带的雨最大它2个时间上面有一点不一样那这一个屏东的雨呢是有达到将近200毫米的这样子的一个状态。那今天气温呢就相当的，就是没有下雨的时候还是升得相当的高。我们可以看到高温大概就在34度接近35度这样子的温度。那下了雨的地方呢温度就会稍微转凉一下。明天的状况呢跟今天其实还是蛮类似的就是说在南边比较容易下大雨。那中部的话就是在午后会有对流发展起来，也会影响到北部这个部分地区的这一个是礼拜3的这个降雨的情形。礼拜4之后呢就要注意了，刚才电脑模拟也显示出来，这个雨区呢这个因为滞留锋面又开始往北走，可以看到这个雨呢慢慢的往北移动，全台湾都会受到影响的。那之后呢，在礼拜天跟礼拜1就会变成一个纯粹，因为这时候的滞留锋面呢已经在北部海面了。主要的影响是西南风的影响，所以下雨呢主要是在迎风面也就是说在中部南部迎风面是比较不稳定的。它相对的在背风面就是稳定的，而且气温会偏高的这种形态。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从天气图上面也可以看出来这个滞留锋面显示的很清楚就是在明天还在南边，那礼拜4就慢慢往北走，礼拜5再到了北部了，那礼拜6的话就已经这个走到这个北部海面了所以这是梅雨季滞留锋这个南北徘徊的一个特性。我们来看一下气温的状况在明天呢这个气温呢跟今天比较起来会稍微降个1度左右没有下雨的时候还是偏热。那在礼拜4、礼拜5、礼拜6基本上都在30度、31度因为这个时候雨比较多，没有冷空气所以只稍微下降个1度左右。那到了礼拜天的话台北这里的下雨的几率就大幅的降低了所以气温呢会大幅的回升到33度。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明天呢还是在南端的地方呢算是比较不稳定，雨也会比较多。那在中部以北的话主要就是在下午过后它也会有比较强的对流发展也可能是大雷雨也有可能会达到豪雨这样的一个水准。那周4开始这一波的话就要特别的注意应该是连续3天每天的雨都相当的多，里面又有剧烈天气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天气的变化。以上是最新的气象。